间我从事金融业，金融业懂业这个怎样？他可以赚很多钱。对，没错没错。对，他可以亏很多钱。对，这也是没有错。啊，无伊正应该是讲金融业是一个买空卖空的。然后它也容易大起大落。这样去的对就是跑掉，对赌博，基本上它的本质也是赌博没错啊，本质啊。当然啦，你要因为你参与这个game这个游戏的话，你当然要做些车啦，做些功夫啊，比如咩那迄压力，然后这基本上我唔知你体会到的，你那为什么会选择有机农业，然后不是一般农业？因为在好几年前，有机农业应该是发展的不是很好才对，那时候应该会受到抨击才对。我知识管道愈来愈畅通了，我知影讲哦，原来连康师傅的我物件拢会叫的，现在才知道啊。当然，你也在回想12年前，你讲。我为什么会选择有机农业而不选择一般的农业？我若去喷药就无使我你读册，无使我去小的历练这几10年。我甚至我从事有机农业来这个进材的时阵，我父母亲现在还在，因为我都接受啊。对啊，因为那个时候很少人可以接受这个观念，因为那时候还没有这种风气的开放。迄阵94年，迄阵根本我就接受讲，你既然爱种菜，对你来讲种菜嘛，只不过从事农作嘛。你若要做的话，你何必当初我开遐侪钱去读册？要怎么简单，对你来讲是安尼啦。我对我来讲，我绕了一圈了，我要做含恁做的味道。当然那也经过，当然也经过一番沟通啦。那话说回来，我40几岁啊，当然我知影我要做啥物，这上重要。父母亲的意见对我来讲，我尊重伊，但是我知影我要做啥物，我去做。会遇到很多困难，因为家人不支持嘛，然后还有很多管道都需要靠自己去疏通，会不会很困难？当然，还未做进前，无人知影结果啦。也不见得说一定是这样，但是至少加减减。起若对1000点起到1万点，嘛是有人了钱，放心绝对有人了钱。要绝大部分能趁钱。股市若对1万点，大概1000点，绝大部分能了钱，嘛是有人趁钱。我这开始在趁钱，顺势而为，有在趁钱啊，顺什么势？所以，总结一句话：以后人愈来愈惊死。所以他要食较健康，食较好。所以干净的食材、好的食材是他追求的。所以那个时候就已经预料到后来的人会。至少我一直认为是这样的。这个领域、这个行业你讲要歹，嘛有可能。不过基本上我相信整个台湾的景气如果不好的话，它只是受到压抑。如果台湾的景气是好的话，它会跳跃式的成长。那就是在创业初期的时候有什么计划？就是你一开始创业的时候，有没有想过去跟别人一起投资，或者是寻求一些伙伴，然后又或者是资金来源要怎么筹措？如果要形成一个行业，按说无公权力来规范的话，这个行业乱，对吧？你讲有机，我嘛有机，你嘛有机，你有机和我有机又不一样，你的标准和我的标准又不一样。我喷我农药啊，我嘛讲有机；我喷较侪农药，我嘛讲有机；我无喷药嘛讲有机，所以一定要有公权力的规范。所以在这我这4年进来的时候，当然啦，市面上一片乱。
阿伯阿姆迄个阿公诶，拢逐个拢讲伊诶物件拢有机诶，啊对有机的认知一知半解都乌白来乌白混。啊，对我来讲，我嘛毋捌啊。啊，但是我知影讲一件代志，有一个句话讲，生产端那边不多我一个。因为我跟合作嘛，两双手呢，一双手尔。啊，我真正不得不吹，有当时真正交有当时真正交歹啊。因为毕竟咱毋是专业生产。啊，我行销通路，加若多我一个的话，我可能可以帮很多生产者做很多规划，销。那你这种行销方法是你自己想出来，还是你有去请教过别人？就是把大家都集合起来，然后把它贩售出去嘛？就是这些通路是你自己想出来的，还是说？还好啦，同学，天底下没有说什么自己独创的，我自己可以独创的话，就诺贝尔得奖。当然也是参考很多人的一个做法吧。他自己去做一些微调或者参考别人的想法，可能他们的方法是怎么样。所以基本上这个算是我在去做的方法，也是没有什么新奇特别的啦。只讲真用心、真认真去做安尼啦。或许啦，我可能跟别人不大一样，站在我的位置的我这个位置在同样农业的体系里面我是一个所谓的通路商中间通路商、盘商之类的。那如果你要画成一个白话文的话，那个菜虫依附别人身上的。好了，这个行业不是很，目前来讲，这个行业还不是很大。所以，如果任何一个有心、有很多资源的人要进来这个行业的话，他短时间之内都可以做得很好。那你想要去合并它吗？类似把它吃下来这种感觉，当然，扩大。农业都是小农制度嘛。小农差不多2、3分地、3、5分地啊，所以我们跟这些小农一起共存共荣。所以共存共荣，我依米，我有的是资源。我现在乌白用我投资个几百万，对我来讲小事情啊。所以我若有需要架一个迄个农业农作物，我家己做一部分就好，其他我拢甲小农买，还是跟你去做，还是要求你大家来合作，还是大家拢甲这个行业拢负责。那还要怎么样？就是跟你的供应商去维持比较良好的合作关系，然后就是不容易去跟他们争吵。争执免不了啦，当然争执的过程内底就讲看你用什么态度，用什么方法来，你出发点是倒位啦。嘿，哪敢卖讲我跟我的供应商，我跟我太太都会吵架了。不一样吧？人跟人之间一定都会的啦，但是看你的出发点在哪里啦。我和我的客户朋友 ，AI 一定 AI 为了品质啦、数量啦、介绍啦、甚至伊再回来，还是我再回，拢会啦。不得出点我们一个大方向。我的客户朋友，若无我的话，伊也忝嘛。我若无伊，伊嘛忝，我嘛忝。大家共存共荣嘛。有当时就是安尼讲，我食开一挂，你得了一点仔饭。后回换你食开一点我一点仔饭，无要紧啦。
那什么技术啦，什么这个都是第一波相重要的哦。你自己本身拥有多少对这个行业的能耐、能力或者实力或者认知，你本身啦，你本身，所以你拥有越多认知或者越多实力，越多专业知识的话，你就只能讲下一步你要做什么。等到你在创业的时候，我看什么，我试着去弥补，或者去看人才，我有多少资源可以找人才。好，看资金，看什么，看赶快跳，你慢慢去壮大自己。就很自然而然就是让你整了，没有什么计划。这个计划书基本上是存在一个比较说，我原本是拥有很多资源，我要转投资或者我要开始创业。那如果像我们单纯的，我们是一个，我给了一个，而且是跟我之前都没有的话，当然我就会设定说，我给自己多久时间，可能3年，可能花200万的资金，什么之类的，当然会有一个界限在的，所以你说什么投资计划书啊，什么之类的，告诉你没有，那给他，我给那个假设我是比郭台铭的体系出来，郭台铭叫我来从事这个行业，当然会有一个什么计划书的，但是我今天不是，我是一个我是所谓个体，但是你中国大家讲个体户啊，我可以替自己负责啊。创业过程，目前还是都碰到还是很多有趣的啊，可以分享一下。目前为止都还碰到一些很难处理的啊。是农业，当然啦，你今天也碰到讲，今天是一个农企业，农企业没错，但是农企业的本质还是在农业本身啊。我的核心价值就是讲，在农作物在有机的农产品，所以基本上他们这些农产品呢，要把它给做好啦，还是要看老大的脸色。什么天气嘛，注重对。老天的脸色。当然啦，咱人往往是要扮演上帝的角色啦，包括说基改啦。包括设施啦，包括那个植物工厂啦，包括很多，没不了啦，可以扮演顾问的角色。他们说再怎么样农业的本质还是要顺应这种天气啊、地质啊、各方面。那当然这1-2年来天气特别异常，这1-2年，所以有时候。我们的那个预期的落差会更大。比如所有农作物学的，我感觉应该，我估计这个单位可以生产100公斤的作物，结果卖过100公斤，你收的不会输，这种常常发生啊。所以很重要的当然你说好玩的，当然是很好玩的，就包括我今天生产起来香蕉，卖给你，那因为卖给你，所以我可以赚个几十块，我有饭吃了，可以吃饭了。卖给你的同时，你会感谢我，你会感谢，感谢我讲我种这好香蕉，这个过程，包括对环境这么友善，你食的人食了，你的身体会较好，讲你吃的会。满足感会比较高，所以你会甘心感谢我。我赚钱的过程内底，你也感谢我。这个有时候是加正面循环的一个互动。所以我讲呢，要是以后你若去讲买有机的物件时，绝对不要去跟人家议价。我不会议价。那个给50块，40块卖我好了。所有生产有机的
不管是生产者还是讲服务商，大家拢做辛苦。啊，若钱伊要趁70块啊，好趁也无要紧啦。啊，你都较认真去趁其他。好，那我们的访问就到这边了，谢谢你哦。谢谢。